今天上门去修一个洗衣机，大爷说他的洗衣机上不了水。帮我检查一下没？这咋是我？叫不了水去，到点干了滚了就到了洗，不上水。现在是好了也看到。我都上了是开。开水。有啊，水大得很。哦，这个时候我现在，我那一开口噻，俺都没扯得紧。我那湖的水抽起要水过一身。哦哟，好臭，老臭！咦，这个叫反正都拿完了。你那个耗子那头拔起窝伸起宰一宰。弄大给家耗子。哦哟，我气死你妹！我是说找不到那个高。哦哟，把弄出来，弄火起来，还有一个大耗子在头。钻进去了。哟，我气死你！哇，这个耗子在里头。大耗子，很鸡巴大的。我看到了，有这个娘娘。他跑到里头去了。不嘛，我帮那个，我就把你全部加弄出来了。我是看到我的小杰瑞今天倒霉了。你每一个应该是找不到第四区的。还有个大耗子在里面。大耗子那个前面那就冲了都断下去了。这个等我来当剑。我不那个能搞了。当剑带来。那个能搞了就几把在狗去。我这都有大条的来说。哎，他是啷个钻进去的？弟弟这边。哦，这弟弟钻进来的。来，注意到那个跳到哪头的？看那个叫唤不的。哦，这样子穿就去拔，或者把那个。那这个就好的。我有个呼吸口袋的。真的有气，大子我那没跳出去。哦哟，这个留给，你看，快照过来。大的吗？小的。哦。看没有在扭？看到没有？那个洗衣机没得底盖儿了，以前。我跳下了。啊，对对对。哦，跳了。那里有洞洞啊？啊，我最高的爬人家。爸爸，我掀开。哎。给掀开。这个我给了。哎，他跳大桥哎。啊，就牵人爬就跳了。没少的，因为那个不能站的。大杰瑞跑掉了。这个管管的这样搞长娃娃的，你这个，你控制线也这么多。哎，这鬼两个是欺负人的啊，真的。你这从气杆搞断的，那个几把剑，这个啦，嘴嘴搞断完了。哦，后果的这个管子。这个嘴嘴啊，管子搞断没关系，这个嘴嘴啊。接不起了都。嘴嘴搞没得了。像那个就把上一个。你这拖到下啊？下这拖过来，配得那个鸡巴，这个嘴嘴都没得啊，弄鸡巴多年的。这个的。嘴嘴都没得，都啥个嘴嘴啊？进水的。弄那个定得起不啊？或者头根的尖尖的里头那就。尖，你那个过来不好干，我看看。你拿个啷个来的？是为教学粘个子嘎。
关键是没那个追的有些那个。不是间歇这个你熬烂些，到处搞的，这个怕修不起了哟。啊，我那头一件了，从我那上一件这个来补给。这个我刚才看的。不，关键是拍个照啊嘞，拍个照看有那个货旁边的了。这儿也遭咬烂了的，这个是多多的。那个下面那种搞的，就把到处这样搞的。里面的线全部都被老鼠咬断了。只有全部剪断，重新接。还差一节进水管，空调的出水管剪一节来用刚刚好。这个用不起啊！这个加下热烧下都行。我家屋头有粘胶没得那种粘水管的？没得，我没得。我粘胶可以了。哎。你在店里没有啊？我买了10块钱给柜机大3匹的。大3匹柜机啊？我在修洗衣机，我马上就要回店儿了。得行，我使劲往里头走点。啊？说你回店了哇？那个是哪个牌子的哇？哪样牌子都有噻。啊？哪样牌子都有，从头哪样牌子都有。让老胶带给它缠一下，对就行。胶带好，胶布是。嗯。你们可以往里头逮点儿不？捞那个价钱。看到不？看得到？看不到哎，它那个，在那个椅头，它有个档的上面，它那儿有个档的，摸都摸不到。要把个档板儿夹了差不多。
完了嘞，那个啊，漏不赢，要把锅整大点。把那火候下面那个挡板夹了，跟它支进去那个网管。对，你摸嘛，它上面有个挡的，把那个挡板给它夹断只有。看起，这个只要固定在那个桥。哎，这高的转。上面转个洞洞，嘎。哦，这个两个洞洞不干起。它拿到火钳烧下。不。啊。不要火。看不懂。有那个那个没得？那个有那个尖东西，我要转树的。转树没停，没要转。你样灯那就进得穿不，进不穿我就找大样灯来。高下嘛。呀，这个房子要垮了耶，那个墙都啷个斜了。它在这个上面。啊，那样子不需要固定，它都不得破了，嘴这边。稳得很。哦，有。那个洞洞走不走哦？它流不流水出？我不能说。那个盖子。它不是这个。盖子，我是这个。他们我要多扯几转，我扯一。修好了，搞定，收费50元。用下你锄头啊，挖2窝鱼香回来种嘛。野生的薄荷鱼香，挖点回去种。好，挖2窝整。我说东西拿全了哈。那你手机。中华那个地图。